这一憾不能亲眼见证明天的发布会了。祝你们一切顺利。托你的福，我们一定会顺利。对了，思雨，非常感谢你这次对我们的帮助，小小礼物不成敬意。你快来打开看看。哇，好漂亮啊！谢谢你，思雨，你给我，我给你戴上。谁送的谁戴，这才算有诚意。好吧，脖子挺长啊！讨厌，你戴不戴？我都准备好了。当然要为你亲自戴上了。好了，你呀，好不好看？好看，特别好看。我说什么来着，欧阳？我就说了，我跟这个项链特别不搭。今天我跟欧阳在给你挑礼物的时候碰见黎薇薇了，欧阳为了气她就把这根项链套在我脖子上，我就说我跟她不是很搭了，我必须得把它还给你。又来了，我送你项链不是为了气黎薇薇啊，都说了是真心向你表达我的谢意。再说了，这项链怎么就跟你不搭了？挺搭的呀，非常搭。嗯，我觉得她说的没错，你戴上之后特别美。再说了，你跟我戴姐妹项链高兴？不高兴，我要跟思雨戴姐妹项链。思雨，你回到法国以后，我会想你的。我也会想你的。哎呀，我最多半年就回来了。嗯。安娜汤米提。安娜汤米提。来，干杯。快吃菜吧，菜都快凉了。嗯。快回去吧，明天还要忙呢。我会想你的，思雨。思雨，一路平安。好了，快去吧。你要给我打电话。你快点回去吧。嗯，你们也赶快回去，到了给我打电话啊。嗯，拜拜。下属之外，你俩有更进一步的发展？没有更进一步的发展，我们俩就是最单纯的工作关系。哎呦，换句话说，如果有一天我辞职了呢，我跟欧阳就没有任何关系。